大家好，我是张鑫。今天下了班回到家又晚了，咱们从冰箱里面捞一捞，看有什么菜，咱们做什么，小孩就吃什么吧。反正便当菜啊，就是随心所欲，想做啥做啥，不管怎么做，一定都很好吃。我们翻了半天，发现我礼拜天买的，嘿，这是什么？豆皮。嘿，这是炸过的豆皮，又叫豆腐皮，台语叫岛包。不过这个先放一边，咱们来谈谈黄豆的前世与今生吧。刚结下来那一颗叫什么？黄豆。嘿，加水把它磨浆过滤之后出来的汁液叫什么？豆浆。嘿，豆浆点上一些卤水或者是硫酸钙之后变成什么？豆花。嘿，豆花再把它压榨打散，压榨成型变什么？豆干。变豆腐。豆腐再去炸水才变什么？豆干。嘿，那豆皮到底在哪里？豆皮是豆浆最上面凉掉的那一层。哎呀，聪明！不简单，不知道大家小时候有没有喝过真正的豆浆？你煮那个热的豆浆啊，摆着不喝，上面会结一层什么？皮嘛。对，那一层皮把它弄起来晾干，它就变成什么？豆腐皮，也就是现在的豆皮咯。其实就这么简单。不过真正在加工过程当中，豆腐皮是怎么做的呢？我们100公斤的黄豆到底能做出多少公斤的豆腐皮呢？我来跟大家报告一下食品加工过程。先把豆子加水干嘛？磨浆吗？对不对？先泡水，然后加水，然后磨浆。磨浆过滤掉之后就变成豆浆咯。要先放在100度 C， 要把它煮沸到100度 C 之后20分钟。老婆还记不记得为什么？冷却啊，让上面冷却。豆浆会有假沸的问题，你看到它沸腾了，但实际上它的温度没到100度 C， 它的皂素就不会被去除，就容易产生什么毒素。所以我这里讲的不是沸腾之后20分钟哦，我们讲的是100度 C 之后20分钟，要把它的皂素完全给去除。上面不是会起泡吗？把那个泡泡捞掉之后，把这些豆浆倒到旁边的锅子里面去，它要保持恒温，大概在90度 C。就维持在90度 C， 不要沸腾了，就让它稍微冷却下来，然后每5分钟上面就会结一层皮，捞起来挂。90分钟不要动它，5分钟又可以捞起来挂，捞起来挂，捞起来挂，捞到它出不了皮为止。一开始出的那一张皮最好，又滑又嫩，质量最高，都做豆腐皮用。后面的2、3次，很多时候就不做豆腐皮了，就把它折起来晒干，变成什么？腐竹。对，所以大概的流程就这样。那老婆我问你了，100公斤的黄豆能出多少斤的豆腐皮？70好了。这么多？哇，你的黄豆质量特好。其实差不多了，能够出50斤的豆腐皮。嘿，袖子卷曲，继续讲古。前面我们讲了豆皮到底怎么做，100公斤的黄豆能够做出50公斤的豆皮，对不对？嘿，黄豆制品这么多，我们一直听到黄豆制品的营养成分非常高。老婆，我来考你一个问题咯，我来点个名：黄豆、豆浆、豆花、豆腐、豆干、豆皮，哪一个营养成分最高？应该都一样吧？一定不一样，不一样我就不问你了。那豆皮好了。哎呀，老婆真聪明，我们今天做什么就猜什么。对，这个答案基本上是对的。好，如果我们要讲营养成分的话，其实黄豆最高，因为它的水分含量低，所以它的蛋白质各方面含量都特别高。第二个，如果做成制品，黄豆制品里面营养成分最高的就是豆皮，没错，因为它的水分含量是最低的，它营养成分就最高了。黄豆制品里面到底有哪些非常重要的营养成分呢？第一个叫做什么？植物性蛋白质。吃植物性蛋白质比动物性蛋白质要来得好的地方是它可以降血脂，可以维持心血管的健康。第二个叫做大豆异黄酮。大豆异黄酮是一种自然界存在的雌激素，对于女生更年期的不适或者是骨质疏松症都有很好的帮助。另外一个叫大豆卵磷脂，电视常看到有没有？对，它是维持记忆力一个非常好的脂肪，所以小孩子可以吃，老年人如果怕老年痴呆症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稍微吃一下，非常棒。老婆，那大豆或者是黄豆制品有没有什么营养上的缺陷？不晓得。其实它还是有缺陷的，它没有太多的维生素，它几乎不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B12，它唯一含量高的维生素是维生素 B6，其他的维生素都非常非常少。
如果你是一个吃素的朋友，你几乎都是靠黄豆制品来维持你的基本生活运转，或者是饮食当中的主食的话，记得要搭配着蛋和奶，或者是要补充综合维他命，这样子身体才会变得更健康。好嘞，那咱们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，我们看看我们今天准备什么东西来做一下。第一个豆皮，但是咱们先不处理它，我们先来处理这个冰箱捞出来的洋葱摆太久发芽了，但是我们并没有要用太多啊，我们用个1/4个就好了。这个其实像清冰箱料理哈，就清冰箱啊，有什么？不然今天已经太晚了。咱们就把它切丝。切丝。对，好像有那么一点点老的感觉。好，切丝就好了。这放到旁边。再来，葱，咱们把它切小段。也放旁边，再来处理这个番茄，小番茄1小颗。番茄我们基本上把它切成小丁。小丁。对。太大块了，看起来就没有质感了。切小块。其实这番茄原本要拿来用炒面，多了1颗。好，切了，咱们把它放在这里。辣椒，把它切成小段。这辣椒怎么会爆炸？因为它退冰了啊，原本在冰冻库。热胀冷缩啊。辣椒切小段，再来还有青椒，青椒去籽之后，咱们把它切条。再来我们处理这个豆包啊，也是豆皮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其实可以打得开的，它就是豆皮晾干之后折起来的。整片。有没有发现它的纹路是怎么样？你是这样打开的。其实它的纹路就是这个样子，对，所以你是这样打开的哦，我们就这样顺着纹路切。我们通常是把它切成3块，这个样子你怎么做它就不会断掉，它就是你怎么炒它就是一整条，有没有？对。如果你是这个样子切的话，但一拉炒制的过程当中，它就变成碎碎的了。所以你只要看一下它的口在哪里，然后顺着口切2刀。锅子热了，咱们倒一点油进来。这个不需要太多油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划一下。这我们刚刚稍微水洗之后，咱们就把它放下来，稍微煎一下就可以了，让它再焦一些。而且你看它切的这个切面里面是嫩的，我们希望它的切面也能够稍微有一点点焦黄的感觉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稍微煎一下，两面把它煎到有一点点脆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很快哦。一下它就上色了，就有一点焦的感觉了。对不对？对，你看，还蛮好看的。嘿嘿，然后把它翻面，煎另外一面。这样，然后煎完呢，我们就把它准备捞起来备用了。好，所以你看，这样差不多了，这一块 OK， 脆脆的。其实这个直接撒一点点盐也很好吃哎，很香，对，很香。我们昨天说，我妈妈的朋友不是开豆，就是卖这个豆制品的。他们每次我们去他家，他就用这个煎一煎，然后撒一点盐，超好吃的，就好香哦，松松软软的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很快就来做这个酱汁喽。OK， 把这个葱丢进去，稍微烧一下。葱其实一下来味道就香了哈。所以现在是要让它有葱油的味道。对，给它带一点葱香味。OK。再来就是把洋葱啊，还有番茄。哇，洋葱一下来也是香味就出来了哈，2种葱的香味就来了。这几个都是需要稍微炒一下香味才会出来的。番茄也是哦，番茄炒完就会去掉番茄的酸味，它跑出来的就是番茄的甜味和成熟的另外一种酸味了。好，咱们稍微给它炒一下。我们炒出了青葱的香，洋葱的甜，还有番茄的酸。这个时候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把火稍微关小一点点，准备来进行调味了。番茄酱2大匙，
我觉得要做糖醋啊，番茄酱还是必要的，它的酸跟甜味，还有一点点咸味，真的能够把这个番茄的味道带上另外一个层次。再来加1匙的砂糖，一点点的醋，白醋，咱们不要多，嘿，因为这道菜不用吃太酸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火稍微开一点，稍微酸就可以了。因为番茄酱啊，也要稍微炒一下，它的香味才会熟成出来。不要直接下水熬煮，这样它会过酸。看有没有好酸的味道跑出来了？酸香的，给它稍微炒一下，有没有周围起泡了？对，再把它翻一下，不要急。番茄酱味道出来了。可是番茄酱还是有一种生番茄的味道，你只要让它稍微烧一下，它的番茄的味道就会熟成了。你看这样差不多咯。都有滚起来了，咱们就准备加水，加一些就好。这个时候开大火。好嘞，这个豆皮就可以下来了。这时候下豆皮，吸汁，给它煨煮一下，因为豆皮中间没味道，所以放到这里面煮一下，它的味道就会整个吃进去了。那排个队还蛮好看的。对呀，乖宝宝哎，老婆，你记不记得我们小时候有发乖宝宝贴纸？好像有，还有那模范生贴纸。对，就贴成一张就有了。对，集满。所以这应该一个给一个的话，搞不好可以集满一张。好，这样你看都泡在里面了。对，咱们就给它烧一下，开中小火就可以了，让它煨煮一下，咱们再来处理它。就先让它烧到豆包入味是吗？对，没错。好，烧一会儿，煨煮了2-3分钟之后，咱们把火稍微关小，我们就把这个豆皮已经入味的可以拿起来，准备做盛盘了。我这时候就起来啦。嘿，给它排好，因为我自己觉得啊，如果煮久了啊，它的口感就不见了，就不好吃了。只要稍微味道吃进去就可以了，它还能够保留它原本的豆香味，然后还会有一些口感，这样吃起来最棒的。这样，因为煮太久它变烂烂的，就变软软的啦。对，他们一直在排队，很乖嘞，乖宝宝贴纸啊。好，你看这个样排好了，咱们就先把它放到旁边去。OK。这个时候酱汁还有点稠，咱们开大火把它收一下。好，稍微收汁一下之后，咱们就准备下其他的喽。青椒还有辣椒都给它进来，红红绿绿，看起来就漂亮了。青椒应该要把它烧到断生，对不对？对，稍微断生就可以，因为青椒可以吃生的。对，而且脆脆的，其实也蛮好吃的。你看这样浓稠就很漂亮喽。咱们最后啊，稍微再给它勾芡一下。对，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准备出锅。这突然让我想到五柳鱼耶。怎么样？很漂亮。你看，咱们清冰箱料理一样可以做的漂漂亮亮，高级感，而且看就好吃。对。OK。老婆觉得怎么样？漂亮。跟自助餐一样的食材，可是做起来啊，质感真的有差。所以自己在家里面做料理，真的有那么一点点成就感，而且自己变换下来，总觉得有时候还挺佩服自己的。你像艺术家哈，有没有像五柳鱼的感觉？真的有点像哈，只是我们切的没有那么细。对，咱们来品尝一块看看。这个把它拿起来，沾一点酱汁，你看这还有一点焦香的味道。对，外面还有垃圾车刚经过。尝一口。就是那个酸酸甜甜的味道。大家记得我们刚刚有把这个豆皮再炸一遍吗？对。把它皮稍微炸开之后，它的那个外表酥脆的地方，扒住这个糖醋酱的效果特好。
因为它的豆皮吃起来应该也会特别香哈。我们没有煨煮太久，所以它还保有豆子原本的香味。你吃到糖醋酱之后，再往下多咬几口，它中间的豆香味就蹦出来了，而且口感还在啊，它就不会煮成像豆腐一样，还不错啊。因为它外面还是脆的。对，脆到是没有了，因为沾到酱汁哦，它就不脆，可是那个香味是在，焦香味是在。好吃耶，这样沾一下会不会被骂？不卫生。自己家吃没关系，吞下去。张姓漫谈今天很晚回家为各位上的一道菜是清冰箱料理，也就是我们今天要做的糖醋豆皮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。张姓漫谈，咱们下回见，拜拜。